早知道就。這種後悔的心情，它背後代表的到底是一個結束，還是一個全新的開始呢？先把自己的感受搞清楚，才能夠選擇最有效的行動。我們的人生，它不是一出只有快樂結局的偶像劇，它更像是一幅畫。所有的情緒，不管是好的還是壞的，它們全都是構成這幅畫的顏料。我問你哦。我們是不是很常跟朋友說祝你天天快樂？但你有沒有想過，這句話可能根本是在害他？你沒聽錯哦。為什麼會這樣說呢？如果我們追求一個完全沒有任何負面情緒的人生，那不就等於是希望我們的人生只剩下一種味道嗎？聽起來好像很棒，對不对？但這也表示你將會錯過品嘗人生酸甜苦辣各種滋味的大好機會了。蔡康永就有個很棒的比喻，他說這些所謂的負面情緒，其實就像我們生命這出戲裡面那些我們可能不太喜歡，但少了又絕對不行的角色，少了他們，你的人生故事就好像只剩下一張薄薄的電影海報，完全沒有了深度跟張力。所以今天我們就要來正面挑戰3個大家常有的情緒誤區。首先，為什麼後悔這個東西其實是推動你活出更好人生的動力？再來，為什麼你的心實際上是住在家裡的外面，而不是裡面？最後也是最實用的一點，我們要怎麼樣才能少問為什麼，多問怎麼辦？歡迎來到 Alan 的書房，我是你的閱讀領航員 Alan。你準備好跟我一起來重新認識一下我們的情緒了嗎？好，那我們就馬上開始吧。好，首先第一個我們要打破的迷思就是很多人都覺得後悔是一種超糟糕、超負面的情緒，我們應該想盡辦法去避免它。但事實上，它搞不好正是我們人生最需要的燃料哦。你不妨想想看哦，當你心裡冒出那種早知道就的感覺時，這種後悔的心情，它背後代表的到底是一個結束，還是一個全新的開始呢？你看這一張圖就很清楚了，後悔跟絕望，它們是完全不一樣的。絕望基本上就是一條死路，通往終點沒了。但是後悔不一樣，它裡面其實藏着一個超級寶貴的東西，那就是希望。所以你看，關鍵就在這裡。後悔的存在不是要讓我們一直陷在過去的錯誤裡面出不來，而是給我們一個機會，一個動力去校正我們人生的方向。它讓我們在反省之中學會怎麼樣去珍惜下一次，還有下一個人。就像這張圖說的，了解自己的情緒底線之後，我們才能畫出更好的人生藍圖嘛。好，那接下來我們要來聊一個更有趣的觀點，那就是我們的心到底住在哪裡？好，第二個我們要討論的觀念，聽起來可能會讓你覺得，怎麼可能？那就是我們最寶貴的心力，其實常常不是住在我們自己的內心，而是住在外面。這到底是什麼意思啊？別急，蔡康永用了一個超級巧妙的比喻，我們一聽馬上就懂了。如果你有一筆預算，你會裝修房子的裡面還是外面？你看，邏輯是不是很簡單？我們都知道預算要花在自己真正要住的房子裡面嘛。但是，一旦換成心力這件事，我們卻常常把它浪費在跟我們無關的外面，像是去關心明星的八卦網友的吵架結果我們的心就變成一棟裡面空空蕩蕩，外牆卻貼滿了別人評論的怪房子。所以學會把心力收回來，好好安頓我們自己的內在，讓自己先冷靜下來，這才是最重要的事。那麼問題來咯，當我們真的卡在情緒的困境裡，到底該怎麼走出來呢？這就是我們接下來要談的最實用的部分咯。這是一個很關鍵的思維轉變，可以幫助我們從卡住的狀態馬上切換到採取行動的模式。當我們心情很差、很失落的時候，我們最常做的就是不斷問：為什麼是我？為什麼會發生這種事？
但你想想哦，我們其實是在問一個永遠不會回答我們的對象，也就是命運。這條路走到底，往往只會讓我們更絕望。但是如果我們換一個問法，開始問自己，好，那接下來該怎麼辦？這個問題出來，就代表我們的大腦已經準備好要開始思考下一步的行動了。這個比喻真的太貼切了，處理我們內心的傷心事，不要再演那種拖拖拉拉的愛情文藝片了啦。我們要學的是動作片，要怎麼樣？直接、準確，就是要解決問題。先把自己的感受搞清楚，才能夠選擇最有效的行動。好，我們來總結一下，今天最核心的訊息其實就是我們的人生，它不是一出只有快樂結局的偶像劇，它更像是一幅畫。所有的情緒，不管是好的還是壞的，它們全都是構成這幅畫的顏料。只有當我們願意接受全部的色彩，我們才算真正開始描繪屬於自己的人生。所以啊，真的不要再追求那個完美的，好像沒有任何負面情緒的標準答案了。你的生命是一幅獨一無二的畫，你畫下的每一筆，不管是光明的還是陰暗的，他們都會一起成就這幅最終的傑作。那麼，你希望你的畫作會是什麼樣子呢？如果你覺得今天的分享對你有幫助，請務必幫我按個喜歡，你的支持對我來說真的非常重要。也別忘了訂閱 Alan 的書房，然後打開旁邊的小鈴鐺，這樣我們每周分享的精彩好書你才不會錯過哦。我們下周見。